我们将超过特斯拉的 Model 3，成为中大型纯电轿车的第一名。中国电动车人气王小米 SU7 来势汹汹，希望挑战全球电动车龙头 Tesla 的地位。然而，最近传出70多起自撞事故，自动停车变自动撞车。不论是转弯还是倒车入库，原本应该发挥作用的防撞系统，倒车雷达碰到障碍物时毫无反应，车子就这样直接撞上去。当时的情况是，自动泊车的预警，就是距离物体很近的那个预警的那个滴滴滴的警示声是没有响的。事故频传，小米官方19号回应，愿意承担所有维修费用，并承诺补偿积分，希望能挽回用户的信心。有的民众不太满意，我们很多人的车都是只等了几天的新车，就出这种很大的安全漏洞的问题，大家觉得这个赔付就特别满意。因为就连补偿标准也不一样，有的人他情况是撞到其他人的车了，这种赔付就要懂的，比如说10000积分，我们看到最高的应该就是10000积分。小米 SU7 今年上市，带动市场买气，第三季财报毛利率更是追平特斯拉。然而追求销量的同时，安全却出现隐忧。尽管小米官方承诺补偿，但也有网友担心，要是下次发生故障的地方不是停车场，而是高速公路的话，后果恐不堪设想。三立新闻卢瑞宏报道。